只要记住今天这个课啊，就是最高效率，我们18分钟就上完了啊。我们要学的同学啊，可以合上电脑回去了啊。然后后面就会越来越复杂啊，后面会越来越复杂，所以说还得有耐心啊，才能下去。好，好，这个地方呢，介绍一下豆包的大模型啊。说实话，豆包的大模型呢，对我们做 AI 这帮人来说吧，啊，这个也是包括我们必火的合伙人也好，还有我们必火的之前的学员也好，啊，应该用国内的模型会比较少用海外的这个模型会比较多。但是我发现呢，实际上它还是有一些很厉害的地方啊，还是有些很厉害的地方啊，就是大模型的运行原理这个地方我就不讲了，因为大模型呢，它有个特点就是它装的信息太多了。所以说刚才我们讲的，为什么首先我们要给它角色？因为大模型它有一个，因为信息太多了以后呢，它就有一种机制叫做 MOE 机制，就是专家机制，它会根据你定的那个角色去匹配那个专家。比如说啊，是医学方面的啊，比如说你是一个儿科医生、妇科医生啊，或者是骨科医生，他就会在你的提示下面去快速去启动它的那个 MOE 机制，然后匹配是骨科医生啊，我调出骨科医生对应的专业认知和专业的知识库，这样回答你的问题的话，那精准度就会很高也很快就是大家要注意这个问题因为它装的东西太多所以呢，你要用角色去那个的。目标是什么呢？目标是你不给他方向，他怎么知道去哪？对不对？对吧？这是必须要给的你比如说我们肯定有当领导的我们当领导之前，我们是不是也当过员工，对吧？我们经常会遇到一些糊涂的员工，原来我在国企也干过啊。那个搞，特别是搞这个政工，或者是搞我们的书记说你快点过来过来，小李过来，我干嘛？你把这个那放到这个里面做成那个样子他真是这样给我说的，他就是拿手指一下他真是这样给我说的。就那我是什么结果？如果我是大模型，我肯定做不出来，对吧？如果说我还没有工作经验，我还不会和他确认，我就真按他这个方式做，结果呢又要重做，对吧？所以目标很关键然后再具体有什么要求，就是你如果是一个领导，你想让你的员工把你的这项工作交代的工作做好，你是不是也会按这样的方式给他提要求？对不对？你不可能跟他说你把这个按照这个样子做成那个，对不对？这不可能的呀，对吧？所以说你要把你当成领导，你的 AI 是你的员工，对，你给他下达任务的时候，你至少要考虑这4个维度，对吧？角色、目标、背景、要求你都要有，对吧？好，豆包他擅长什么呢？豆包就是个万金油，我觉得豆包也不是说哪一个方面特别的强或者数学特别强，或者是文本特别强他都不弱，他在整个这个就是国内的大模型里面，他一定是第一梯队的他一定是第一。但你说他要做调研，那我们还是应该去用 Kimi，对不对？你说有多 engine 的这个模式，那有 Kimi，对吧？你说开源本地化部署，那用的多的比较多的是这个千问，对吧？那我们头部嘛，就这3家嘛。那豆包呢是在日常生活场景和通常的工作场景我们是可以用上的这个地方呢，你看，比如说它的这个内容创作我觉得它考虑的还是比较全，它已经把我们使用 AI 的门槛降得非常低降得非常非常低。一会我们演示的时候，大家就会感受到，真的很低你看，比如说写文章，它已经给出了固定的这些 engine 你直接点进去以后，它有固定的流程去跑的也相当于接近一个 skill 了，而且它要你给的信息会很少很少你很容易会拿到一个你想要的东西但是你如果要微调，你也要花不少精力所有 AI 生成来的东西呢，就是没有100%自动化的一定是要加自己的东西的你看它很多，你看
方案策划、故事、调研报告、创意文案、会议纪要、日报、博客啊，这个就是在它的那个帮我写作的那个主功能里面，左边的侧边栏啊，左边的侧边栏里面就可以选到。然后它的语言能力很强啊，这一点特别承认。当我们拿到手机，就像文管昨天说的，当我们拿到手机，我们是可以去全世界旅游的，我们是可以用豆包的这个语言互译的功能去全世界旅游的。当我们拿到手机，我们是可以解决一些日常生活的痛点的。会讲今天会讲 skill。比如说我之前在家里面，我洗衣机坏了，我家里面燃气打不燃了，怎么办？我就用豆包，豆包都帮我解决了啊，而且这是我想不到的点，我觉得比打这个厂家的客服效率要高。就比如说洗衣机，我说这洗衣机怎么不转了？我说打厂家客服，他这个也没接电话啊，太难等了。他就给我讲，他有可能是你右下角的那个排污口卡住了或者怎么样那我去检查，果然就把这个问题解决了还有我老妈我老爸远程要我给他，比如说你帮我的微信支付宝看一下我这个钱又被扣了我怎么看，对吧？我能拿着这个电话一边接着一边想象他的那个页面，对吧？这个非常难。但是呢，我可以我有了豆包以后有了豆包的这个视觉对话系统以后，我可以要我妈开着豆包对着她的手机去指导她问题就能解决我觉得这个是很好用的就豆包你要他做一些太专业性的或者是深度的东西是不行的我们基本上我也不建议用好，然后这个编程和开发你看我就说给我生成一份贪吃蛇的手机游戏，它的编程能力现在也是全面的上来了这个很快就能跑出来这份游戏我还把这个游戏挂到了我们这个上面，大家可以去把它下载下来自己试一下你自己也可以做你自己也可以做还有呢，这个板块呢，就是学习赋能这个板块，我觉得各位同学我们还是值得重视的就是它有一个功能叫做豆包爱学，手机版的话呢就在下面的这个就是录入栏就是文本输入框上面，在这个地方点击进去以后呢，它有数学、英语，就是各个学科的辅导然后是一边互动一边辅导，我觉得这个功能蛮实用的就是小孩现在有一种不好就是什么呢？喜欢拿着手机去直接拍，然后拍一个题就发给他，他就给他做了但是如果是豆包爱学的话，他就不会这样豆包爱学会引导他有一个思考的一个过程，所以我就豆包爱学是在我们家小孩身上我是用的了然后后面这个呢就是它多设备数据同步，这个我们就不讲了豆包有什么局限性呢？豆包的这个局限性呢，我认为还和其他的模型都是一样的豆包的局限性都是一样的，就是首当其冲的就是幻觉问题就是他为了回答你的问题，他去进行单字接龙，进行概率这个排列就会产生这种幻觉问题幻觉问题的话呢，有些模型它自己有内在的这种核验的机制有些模型它就没有所以说我们在使用解决幻觉问题的时候，像比如说用什么样的方法呢？就是像国外的这种模型的话我们可以用 notebook notebook 它上传的所有信息全部是在它的回答全部是在你的这个给它的这个信息的范围里面它那个是零幻觉那我们国内的模型，如果说我们打开网络去搜索的这个模式，可能相对要好一点，但是呢大家也知道现在网络的内容也是人做的所以说也不排除这个内容里面的质量高低的问题
啊，有这种数据导致也会看到幻觉的结果啊。第二个呢，就是数学都比较弱啊，它是一个语言模型啊，它是一个语言模型，它是大部分的大模型，特别是非推理模型，数学都比较弱啊。第三个是记不住时间啊，记不住时间，你时候经常问他，你会很诧异啊，你给他说今年，你问他是什么时候，他跟你说2025年啊，这种情况2024年都经常有。啊，第四个的话呢，就是这个今天我们会讲到怎么解决啊，就常温的偏差，就当我们给大模型的信息量大了以后，啊，大模型的这个回答会越来越下降啊，它的质量会越来越下降。啊，第五个就是它因为都是同样的概率嘛，啊，都是同样的概率，所以说写出来的东西就越来越像，啊，写出来的东西越来越像。这个就是特别是写论文啊，写公众号啊，你们会发现，你们现在公众号看多了以后，你觉得大家的公众号，你像我，我像你的啊，所以说有个性、有自己语言风格的这种账号啊，就会凸显出它的价值啊。这个地方我们就不去那个啊。你看早以前的时候啊，早以前，比如说在2024年底的时候。大模型它没有知识图谱那个时候，所以说当时你问他鲁迅为什么会打周树人，他会正儿八经的跟你说他为什么会打啊。现在你问他，他没有了啊，因为他这个数据丰富了以后，他会做核验啊，他会建知识图谱，而且现在知识图谱也比较好建，AI 就可以建啊，就会闹这种笑话啊，会闹这种笑话。嗯啊，我们往后看。好，这一章的话呢，我们的理论基础就不讲了啊，这一章就是我们如何去实战啊，我们如何去实战。但是这一章有一个最往上一层的认知，就是我们觉得我们学提示词都是什么啊？都是我们给 AI 下指令，其实不是的啊。我再强调一遍哈，我们觉得学提示词就是我们要学如何给 AI 下指令，对吧？其实不是啊，其实不是。你看，我一直反复强调，不是我们下指令教 AI，要求 AI 怎么做啊，那就很初级。但是呢，你掌握刚才那个4个核心维度，你的提示词就不会差。但是那仍然是什么呢？仍然在一个初级状态里面啊。当然，我们很多人很多用 AI 都还是在初级状态，这很正常哈。有的还甚至是零。它核心是什么呢？就是只要这个提示词是人写的，它就一定会有局限性，它就一定会有它在它的知识的局限性、时间的局限性，以及它个人出发的局限性。所以我就叫这个叫什么呢？叫做人脑驱动 AI。人脑驱动 AI 就意味着你的认知和你的格局就是 AI 的天花板。啊，但我们还得必须把这个阶段经过，对吧？我们还得把这个阶段经过啊。你回到很多很多应用场景里面，人脑驱动 AI 这个是必须存在的。同时，你怎么让 AI 帮助你，也就是人机协同啊，共同进行工作，这2个技能要同时掌握啊。你只会 AI 协同还不行，还不够。那这个基础呢，我把它简化了啊，我把它简化了。这个基础的话啊，它第一个，你看和刚才我们讲的一个4个核心比较像啊。那第一个就是角色法啊，第一个就是角色，第二个呢就是第二个第二个就是事例啊，这个大家会很有体感啊，就是用事例的这个大家会很有体感啊。第三个是推理，第4个是思维术啊。我们这个基础篇的第2部分呢，就是结构化提示词。好，那我们先来看啊，角色法啊，角色法是什么意思呢？刚才我已经跟大家已经聊到过了。角色法呢，就是 AI 它会基于你给它的角色提示启动 MOE 模型啊，启动 MOE 模式，它就会
给你快速匹配专业的知识库和信息啊，你就会得到一个比较高质量的回答啊。所以设定角色非常重要。我们提示词里面设定角色非常重要。你看，比如说律师这个角色，医生这个角色啊，还有营销啊，营销什么呢？营销文案啊，这个角色是比较重要的啊。比如说我们写一篇关于健康饮食的内容啊，它就会一个比较泛化的结果啊，好好吃饭就是最好的养生啊，这有点像我们鸡汤文嘛，对吧？啊，那如果说你看我们设定的角色啊，你是一位从业20年的营养师，擅长于做什么什么，对吧？然后呢，针对什么样的对象啊，做一个什么事呢？写一篇健康饮食的文案，目的是什么呢？目的是帮助他们改善习惯啊，帮助他们改善习惯。好，所以今天就会基于这个提示词，就会得到不一样的结果啊。你们拿去跑，这个地方我们就不用特别去那个了。好，我们再来一个啊，比如说职场沟通的话术啊，就是小新他在这个公司干了好几年了啊，但是呢一直没给他升职啊，他一直想搞清楚是怎么回事，对吧？啊，他就写了这么一个提示词啊，写了这么一封邮件啊，这邮件呢是用 AI 给他写的啊，所以说你看，你要去写邮件，你还得写一段提示词啊，这个提示词在角色上就很重要啊，是什么呢？就是我不擅长于沟通，所以说你替我去沟通，你替我去写这个东西啊，所以你是一个职场的沟通专家啊，而且专门做什么呢？员工和领导之间的沟通啊，做员工和领导之间的沟通。好，给到豆包以后啊，豆包的回复的质量啊，我觉得还是第一次还是有问题的啊。然后呢，进行了微调啊，进行了微调，进行了微调，我觉得还行啊，还行。就你说要豆包做出惊艳的东西呢，我觉得还是对你给的这个数据啊，就是你的食材还有菜谱的要求还是比较高的。好，示例法就比较重要了啊。决策法，我觉得我一讲大家应该能对得上号啊。但是示例法呢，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对得上啊？就是示例法为什么重要呢？就是往往我们在描述一个东西的时候，我们用文字去描述，我还不如给他一个那样的东西，对吧？我比如说我说胡萝卜，胡萝卜大家都知道这个名字，但大家都不知道的话呢，我用文字去描述，是不是就很难？对不对？你给他示例，让他什么呢？快速理解啊，精准对标啊，所以示例的重要性在于大模型它的两大核心能力，一个是模仿，一个是拆解啊，所以你给他一个示例，他马上就能学出来啊，他马上就能学出来。好，大家有用过示例的这种情况吗？啊，有用过示例的情况吗？啊，比如说我们来一个试试啊，我们来一个试试，我们2080啊，我是地球上最后一个人啊，写一个散文诗，来我们试试，用哪个呢？看一下我浏览器。啊，我们已经学过的同学也不用着急啊，你可以在下半场再回来啊，下半场我会讲到上下文和 skill 啊，这个呢我觉得是大家很需要的啊，会很需要的，还有包括一些人机协同的一些核心的能力啊。好，我们来试一下啊，我们不开深度思考啊，我们不用开深度思考，我们就用非推理模型
啊。2080我是地球上最后一个人啊，我们什么也不给